欢迎收看 Focus 世界新闻，我是张允熙。头条要来关心的是，后天24号乌俄开战就要满周年了。美国总统拜登和俄罗斯总统普京隔空开火，拜登是在波兰演说的时候抨击普京的贪婪欲望将会被毁灭，普京则是在国情咨文的演说上单方面宣布要暂停美俄核武控制条约，就是在暗示可能会进行核试。 Appetites of the autocratcannot be appeased. They must be opposed. 美国总统拜登的东欧行第二站来到原本就安排好的波兰，他在华沙的演说中强调乌克兰人屹立不摇，也不忘大力骂普京。President Putin's craven lust for land and power will fail, and the Ukrainian people's love for their country will prevail.拜登还说，西方会持续援助乌克兰，并隔空对普京喊话，要他停下战火。只是早拜登几个小时发表国情咨文的普京，却把开战的责任推给西方。The elite of the West does not conceal their ambitions, which is to strategically defeat Russia, he says. What does that mean? It means to finish us off once and for all. 普京在国情咨文中甚至单方面宣布将暂停美俄核武控制条约，也迎来观众热烈掌声。В этой ситуации Министерство обороны России и Росатом должны обеспечить готовность к испытанию российского ядерного оружия. Первыми мы, разумеется, этого делать не будем. 不过，普京滔滔不绝讲了将近两小时，俄国前总统梅德韦杰夫被媒体拍到频频度孤，意外成为焦点。另一个尴尬场面就是这个。Su questo anche penso che dobbiamo essere d'accordo.意大利总理梅洛尼21号在基辅跟泽伦斯基举行记者会时，不料遇到停电，电力恢复后，梅洛尼透过大笑轻松化解了尴尬场面。TVBS 新闻综合报道。在乌俄之战开打一周年的前夕，《华尔街日报》也引述知情人士的说法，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准备会在几个月后访问莫斯科，推动多方和谈。但西方国家普遍是怀疑北京在这个时候扮演和事佬是另有所图。知情人士表示，习近平此行还在初步安排阶段，时间没有敲定，可能会等三月全国两会和中国发展高层论坛年会结束的时候，也可能是四五月俄罗斯庆祝二次大战纳粹德国投降时来访问莫斯科，与俄罗斯的总统普京举行高峰会，并且也会拜访其他的欧洲国家。报道也指出，中国想在乌俄战争上扮演更显而易见的角色，和习近平要增加中国影响力的目标相符。不过，习近平如果没有显著的施压普京，也可能会进一步的损害跟欧洲国家的关系。另外，台美关系的重大突破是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和外交部长吴钊燮高调的现身美国维吉尼亚州的 AIT 总部，出席美台国安高层对话。吴钊燮在进场前还跟媒体镜头挥手致意。这里是位于维吉尼亚州的 AIT 总部，和美国首府华盛顿特区只有一河之隔。就在美东时间上午10点，也就是台湾的午夜11点，美台国安高层对话在这登场。台湾高层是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和外交部长吴钊燮，美方最高层级是副国安顾问范娜和副国务卿雪曼。会议历时7个小时。那么最早抵达的是美国在台协会主席莫健和美国在台协会处长孙小雅。然后美方官员陆续抵达，包括国务院亚太驻青康达、亚太副驻青华自强、国防部印太助理部长瑞特纳，以及日前访台的国防部中国事务副助理部长蔡斯。看到媒体守候，美国国务院和国防部官员掉头改走另一个通道，也没有回应是不是要和台湾官员进行会谈。过中午，白宫国安会印太事务协调官坎贝尔、副国务卿雪曼和副国安顾问范娜陆续抵达，雪曼和范娜加入会议3个半小时。美台国安高层的秘密会议行之有年，过去双方是不证实也不否认，但这次华盛顿和台北先后透过媒体释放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和外交部长吴钊燮要到 AI
AIT 总部和美方对话的消息，也难得的让媒体捕捉到美台国安高层进入同一栋建筑的画面。在美中关系因为中国间谍气球入侵美国再陷入紧张的这个时候，这场比过去相对要来的高调的美台国安高层对话更加引人关注。 TVBS 新闻黄从本家辉美国维吉尼亚州报道。中共中央外事办主任王毅在俄罗斯时间周二抵达莫斯科，与俄罗斯的国安会秘书长见面。在俄军入侵乌克兰一周年的前夕，这个时间点大陆派出最高层级的外交官员，刻意展现出中俄紧密的伙伴关系。成熟稳定，坚如磐石，经受住了国际风云变幻的各种考验。中方愿意同俄方一道，按照两国元首的战略部署，坚定地捍卫各自的国家利益和民族尊严，持续地推进各领域的互利合作，共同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反对一切形式的单边霸凌行径。我们共同并且和其他那么志同道合的国家一道。追踪第一线时间上线的是欧洲特约记者李登文。登文好。主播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要先请教登文哦，刚刚看到王毅拜访俄罗斯，而他的欧洲行也会访问意大利，不过呢意大利方面只有总统还有副总理兼外长跟王毅会面，没有总理梅洛尼，请问原因是什么呢？我们看这次王毅他出访欧洲几个国家，包括了像是法国啦，包括意大利还有匈牙利等等的。那主要的目的当然是希望能够强化中国跟欧洲几个主要国家，不管在经济、在外交，还有在地缘政治上的一些关系。因为过去两三年啊，包括了疫情，包括了俄乌战争的影响，所以呢，双方的互动呢，并不是非常的顺畅。那所以欧洲也希望中国呢，可以来施压俄罗斯，协助来解决已经持续一年的这个俄乌战争啊。那王毅在法国他会见的法国总统马克宏，那法国外交部呢也发表了所谓的一个中国立场不变等等这样的言论，但是到了意大利我们好像看到有一些很微妙的变化。那怎么说呢？首先在王毅到访的前三天呢，意大利的副总理兼外交部长塔亚尼呢，他在公开场合就表示了，他说呢，意大利外交的三大支柱，那第一个就是与美国的结盟关系，第二个、第三个就是这个台湾跟亚太地区呢，必须要维持现状，而意大利也会跟欧盟还有北约来共同努力。当然，这样的言论呢，在中国听起来可能是比较刺耳，而对于王毅来讲呢，也可能是一个下马威。那当然，王毅到了意大利哦，他虽然会见了总统马塔雷拉，但是呢，他并没有实际的和掌握权力的这个梅洛尼总理梅洛尼来会面，那引起各界的关注。那通常在外交的场合上面，如果是两个国家的高层官员或者是领导人元首要会面的话，在先前都会有许多各层级的幕僚密集的磋商密集的讨论，将相关的议题得到了初步的结论之后呢，再来安排会谈的内容。所以这一次王毅跟梅洛尼没有办法当面的会晤，极有可能是包括了在俄乌战争，包括了在台海的局势等等上面没有办法达成一致的共识。那既然这些问题都没有达成共识的话，那恐怕见面也没有那么的必要，甚至可能会带来尴尬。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欧洲媒体分析双方可能卡在一个问题，就是一带一路。那我们知道一带一路呢是在2019年，当时意大利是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到意大利访问的时候呢，双方签下了这一带一路的备忘录，而意大利也是在七大工业国，也是欧盟的创始国，第一个加入一带一路倡议的国家。那当时就引起美国跟欧盟一个强烈的反对，虽然到目前为止呢，一带一路在意大利其实没有具体的进展，但是这个备忘录它是以五年作为一个效期。那换句话说呢，在今年的年底，2023年的年底，梅洛尼政府就必须要决定是否要跟中国来续签一带一路，那或者呢是提出终止的要求。如果两个国家都没有做任何的动作的话，到了明年
2024年的三月，这个备忘录的效期它就会自动的再延展五年。那所以这一次王毅来的目的，当然除了是要为这个梅洛尼在今年春天访问北京的可能性做准备，另一方面也是要来说服意大利政府是否要续签这个“一带一路”。那不过我们看到，在过去梅洛尼不管在竞选，还是他从执政到现在，对于一带一路的问题他都相当的保留。那当然他自己曾经提到了，意大利其实对于中国在意大利还有在欧洲的经济的渗透呢，表示了高度的警觉。而且他也提到，他说到目前为止看不出任何要续签一带一路的这样的一个必要。因此这一次王毅在这个议题上面呢，可以说是无功而返。不过我们要关注另外一个情况呢，就是在去年 G20 峰会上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是当面的邀约梅洛尼到北京来访问。那梅洛尼也是欣然同意，而且预计我们刚刚提到可能在今年的春季就会来成型。而一带一路续签的问题势必也成为习近平还有梅洛尼之间会谈的一个重点。如果到时候梅洛尼他选择续签的话，那他要如何来面对国际舆论，还有面对来自美国，还有面对来自欧盟之间一个反对的一个声浪？那如果梅洛尼他决定终止一带一路的话，他又要如何来面对中国反弹的压力呢？这些都是意大利政府现在在审慎评估的。除了中意关系之外呢，刚刚邓文也有提到啊，事实上意大利外长有表示说，意大利会跟欧盟和北约一同来保卫台湾，印太地区必须要维持现状。就要来请教邓文了，未来意大利政府跟台湾可能有什么合作吗？好，这个意大利总理梅洛尼他上台之后呢，我们很明确的可以看到他在外交上积极参与欧盟还有北约的事务。那当然例如对于乌克兰的一个支持跟力挺，像现在梅洛尼本人他就是在基辅来访问。那另外一点就是强化跟美国的一个结盟的关系，也就是说不管对印太的局势，不管是对台海的局势，基本上的立场呢都是跟美方是一致的。那就几个具体的例子来讲，那去年意大利外交部长塔亚尼他跟来访的美国副国务卿雪曼他就共同强调反对片面改变台海的现况，还有维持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那同样也在去年在意大利外交部的驻外使节会议上面呢，他也再次公开支持台湾维持现状。那我们刚刚也提到了，在最近的公开场合上面，塔亚尼他再次强调意大利外交的三个支柱，第一个就是与美国的结盟，第二个就是维持台湾的现状，第三个是维持印太地区的一个稳定。所以他又再一次重申所谓的亲美友台的立场。那至于总理梅洛尼，他曾经在去年他自己也强调过，他所属的意大利兄弟党还有自由世界的民主国家都应该要一致来共同谴责中国对台湾的军事威胁，而且欧盟也应该要运用一切外交的手段来施压，避免台海发生冲突。那同时他也提醒中国了，欧盟呢是中国最主要的一个出口的市场，如果中国要武力犯台的话，很有可能会导致中国对欧盟市场的一个关闭，也提出这样的一个警告。那当然这些言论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已经表达了意大利政府对台海问题的一个立场。那虽然现在整个欧洲都把重心放在如何协助乌克兰来抵抗俄罗斯的一个威胁，但是对于台海安全的问题是持续的关注，同时也希望借此来表达一个明确的讯息哦，也就是台海的和平稳定其实是关乎到欧洲甚至是整个世界的局势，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呢是可以置身事外的。除了政治之外呢，欧洲去年经历了500年最严重的干旱，主要的河流干枯也影响了航运发电还有农业的收成危机。当地现在是怎么看今年的状况呢？预期有可能会在迎接旱象吗？要再请邓文跟我们分析。好，我们回头看在去年了，去年在欧盟他曾经发表一个报告，也就是因为热浪的侵袭还有降雨量的减少，在2022年去年呢，欧洲有2/3的地区是处于干旱的警戒或是已经进入警戒的状态了，这个是500年来欧洲最严重的一次干旱。那不管是在英国的泰晤士河，不管是在德国的莱茵河，还是在意大利的波河，他们的水位都是严重
下降到史上的新低。那当然包括了农业、工业还有航运呢，都承受了极大的损失。事实上这些损失、这些冲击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完全的消退。那过去年大家可以说是咬牙撑过，但是展望今年情况会比较好吧？那我们现在看到的一些分析跟报道恐怕没有那么乐观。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个比较夸张的情况呢，是这两天发生的新闻，也就是在意大利北部的水都威尼斯。那我们知道这个威尼斯它最有名的呢就是一个水道密布，然后还有很浪漫的这个贡多拉游船带着观光客来体验水都的风情。不过呢最近却因为水位严重的下降，然后水道都干枯了，很多船都直接是搁浅在河道，跟大家跟观众朋友在这个现在荧幕上看到的情况是一样，所以呢这些船动弹不得，根本一点也不浪漫那当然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潮汐还有呢降雨量严重的不足，所以水位已经下降了超过了60公分左右。那当然干旱的警报还不止如此，今年的冬天呢因为也是降雪量太少，也雨量也不足，所以我们先前有关注过，因为意大利北部山区呢它最近的一个降雪量很少，所以没有积雪，很多民众是在冬天没有雪可以滑。但是其实最严重的问题就是因为高山的融雪呢水量也是严重不足，所以在经过这样一个少雨又少雪的一个冬季，意大利的河流和湖泊就是准备到进行来新一波的这个干旱的情况。那首先我们来看到波河是意大利最长也是流域最广的一条河流，它更是在意大利北部跟中部主要的水源，但是跟去年的情况一样，整个水位都已经开始严重的下降了。那附近的湖泊还有河流呢的水位也已经降到了过去35年来冬季的一个新低。这意大利国家研究委员会表示呢，他说北部的降雨量在去年2022年已经减少了40%，今年呢过了2个多月，好像情况没有比较乐观。那很多地方甚至已经出现了所谓的夏天才有的一个干枯的景象。那另一个危机就是海水倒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水位下降之后呢，海水就进一步渗透，导致了土壤盐化，所以水质跟土壤又无法耕种，也无法灌溉。那甚至在去年，这个海水倒灌的范围呢，长达了40公里，甚至饮用水都会受到影响。那去年干旱直接造成了意大利农损将近有60亿欧元，虽然政府是立刻紧急拨款来协助。援助这个农业损失，另一方面授权地方政府可以立刻马上采取一些紧急的措施，像是限水等等。那甚至有人提议可能要建一万个这个人工的湖泊来蓄水，或是要引进的新的技术来减少农业用水的一个浪费。不过这些都是缓不济急，目前的情况来看，那所以一旦农业单位现在只能把希望放在4月或5月之间，春季的时候，这个时候的春雨哦，希望能够来疏解一下这个旱象。轻松的话题则是欧洲时装周是陆续的登场了，其中米兰时装周是在21号的时候要展开，这也是疫情之后的大盛事，媒体预估会创造超过7000万欧元的经济效益。但意大利当地民众对时装周是什么样的看法呢？再请教邓文。全世界有4大的这个时装周，那也就是在纽约、在伦敦、在米兰、在巴黎的4大城市。那就时程来讲呢，每年的2月是要发表这一年秋冬的系列，而到了9月呢，则是要发表下一个年度的一个春夏的系列。那当然，在意大利的米兰时装秀，可以说就是意大利时尚名牌的这个大集合。那根据意大利媒体报道呢，这一次米兰时装周在为期1个星期，总共要举办59场的时装秀，其中包括了54场的实体时装秀，还有另外5场的数位时装秀，还有70场的演讲，7场的静态的一个展示，还有29场活动。这可以说是摆脱前2年这个 COVID 疫情的一个阴霾啊，最大规模的一个时装秀的活动。那当然，除了这样的一个时尚的展现之外，意大利政府其实非常的重视它带来的经济效益。那根据统计呢，今年的米兰时装周呢是有可能会带来超过7000万欧元，相当于新台币23亿元的一个经济效益。那因为呢，它已经吸引了来自世界各国的一个宾客，还有很多国内啊，还有国外的游客的前来朝圣。而其中呢，这些经济效益大概有将近4000多万欧元的是在住宿上面，另外在餐饮方面呢，也可能带来2000万欧元的这样的一个收入。那我们刚刚看到的时装秀，一定有很多时尚的名人啦，或者是设计师，
另外还有上百位的国际买家的整个国际买家的团队，他们都会前往意大利米兰。那总理梅洛尼也预计会亲自出席这项活动。那我想整个意大利政府，不管是政府业者还是民众，其实都非常的期待。那所以我们现在可以预期到，现在的米兰原本就已经是一个相当旅游热门的地点，那这段时间呢，它肯定是旅馆一房难求，餐厅一位难求，甚至呢整个旅游消费的也会大大的提升。谢谢邓文的分析。谢谢主播，谢谢大家。受疫情影响，有不少的供应链是从中国大陆出走到印度，而印度的工商部长也表示说 iPhone 将会有 25% 是在当地生产的，俨然是要取代中国大陆成为新的世界工厂了。而 TVBS 跟天下杂志合作，今天就要请主笔黄逸云来分析苹果的生产基地转向的议题。逸云好。观众朋友好，我是天下杂志主笔黄逸云。好，要先请教逸云哦。印度的总理莫迪一上任就喊出印度制造的口号，经过9年的时间，现在是包括了苹果还有三星都加大在印度的投资，当地政府是不是有寄出一些奖励的方案，像包括台湾的鸿海在内也都选择到印度建厂呢？是的，2023年哦，其实全球吹的是一股经济的逆风，但是印度非常的幸运，它其实最有希望成为经济成长很快的一个经济体。那印度的人口哦，也正是超越了中国，是全球劳动力的一个主要的来源。这些因素啊，就让印度有条件呢和中国竞争世界工厂这个地位。当然这样的一些条件就吸引了苹果。那在今年的1月中哦，事实上就像刚您说的啦，印度的商工部的部长戈雅他就公开说，哇，他希望苹果呢希望把印度在 iPhone 的生产的比重方面从目前不到 7% 希望最高提高能够到 25%。 那戈雅他当然也说啦，苹果 iPhone 最新的系列也希望是可以在印度制造的，而且是跟中国同步。那这个 25% 的 iPhone 印度制造的目标预计呢希望在2025年可以达成，这个其实就是大概2年后的时间。那到底这样的一个比重的移转是多大一个影响哦？它事实上牵动是一个上兆的产值，那也可以说是全球的电子供应链的最新最大规模的一个板块的移动。那但是说真的，真的你要能够吸引苹果供应链落地哦，务实面来讲，政府的政策方案是很关键的。那我们采访了非常多的企业家智库，他们都不约而同的提到了印度政府推的一个相当有力的政策方案，就是所谓的 PLI 生产连结奖励方案。这个是针对于大规模的手机还有电子零件产品生产的现金补贴方案。那这个方案事实上对于企业的吸引力很大，特别是大型的企业，就是像鸿海啦、和硕这些都有去申请来做扩大投资。那印度政府在这个 PLI 的补贴方案为什么要推？它其实背后最大的目的哦，是要鼓励出口。那它是为了要逐步的来缩减就是电子产业进口的这个逆差，所以呢，这个方案的推动其实可以说是一手来召唤供应链落地，另外一手呢来促进出口。确实就像逸云提到的哦，这代表的是供应链的转移，而当地哦，听说要打造的是印度版的深圳，台湾的大厂是怎么复制中国大陆的成功模式到印度呢？对，我们其实非常想要找到这个东西的答案，所以我们来到了这一趟是到了南印度的塔米纳杜的首都钦奈，一路一直往西，一直到它隔壁的那个邦叫做塔尼加达邦的班加罗尔沿线。这个沿线上有非常多的工业区，那这里也是传统印度的电子业啦还有汽车业制造的一个重镇，一个 cluster。 因此像苹果供应链 iPhone 的主要组装厂，比如说鸿海啦，或者是和硕，还有伟创，这一些一线的组装厂都是在这一带设厂跟扩产。那譬如鸿海，他就打算将印度厂区的产线的工人呢从大概20000人增加到70000，这样子要增加这么大的幅度来因应未来的印度制造的量体。那当地政府呢为了要因应这么大量体的工人来到这样的一个区域，所以他就协助盖了大型的宿舍，一栋大概可以住下约20000人左右的员工哦。那过去其实在塔米纳杜邦设立
立的塔林塔杜邦设立的这些电子厂，那他们大半的那个产线工人呢，可能都是从附近不超过两小时距离的村庄来到工厂工作，来因应这样子制造的需求。但是未来这种大量的工人的需要，可能周边的村落是不足以供应的，它会需要大量的宿舍来供应给外地来到塔米亚路邦的工人来居住。这些来到当地的工人有可能是单身啊，也有可能是西家带眷，所以未来这些大型的宿舍区非常有可能就会形成生活的聚落，比如说他可能有餐厅有商店。其实鸿海这样做是复制了他在中国的深圳啦，或者是郑州，还是像成都这些地区，他找来的可能家乡距离这些地区数百或者数千公里外的工人，数万的工人的那个吃住消费都在园区，这是一种很像苹果城的模式。刚刚我们有提到说人是很重要的，而这在之前其实有不少台商也是野心勃勃的要到印度发展。过去二十年比较成功的个案，像是工业电脑的龙头研华，就要再请教易云了。台厂到当地抢占商机的时候，人才管理又该要怎么做？是不是一个重大的难题呢？是的，确实有很多的业者一直在看印度可以带来什么样的商机。那事实上莫迪政府他是非常重视基础建设的，那他在因此基础建设事实上是一个蛮重要大家想要掌握的商机哦。我们怎么来看基础建设是很重要的一项推动呢？事实上最近的两年就是莫迪政府他在基础建设的投资大概有金额有三倍的成长，那最主要是在主要城市的捷运啦，或者是像智慧城市有109座的推动，从政府到包括了制造业、金融业、服务业呢，都要做数位化。那因此台湾的工业电脑龙头像是研华就来抓住了这样子的一个基础建设的商机。那譬如说印度有非常多条的捷运案，你大概在这些案子当中有七成以上的捷运案里面，你可能都可以看到像研华的部分的产品都会出现在这些捷运案当中。那所以研华在过去的三年呢，它的营收大概都是成长的。但是事实上也非常多的台商私下来告诉我们，就是在印度的经营管理面上面，在文化还有语言的挑战是非常大的。那有台商分享给我们的经验啊，他们认为说像台湾或者是对岸中国，是我们同为华人的民族，同一个民族，那事实上我们信仰的是唯物主义哦。所谓唯物主义就是说我可以拿报酬我可以提高工资，我来奖励员工。但是呢，在印度相反，因为印度有种姓制度，宗教信仰事实上是比较是唯心主义这样的一个方向，重视精神的层次。所以在中国，可能厂区的产线工人，你可能会为了更优渥的薪资啦，移乡背景来到这些沿海的城镇工作，加班来冲刺绩效。但是在印度，根本上这样的做法比较困难，因为印度人很重视家庭哦，每天要回家跟家人一起吃晚餐，不一定愿意加班，甚至也有台商跟我们讲说，他们有印度的员工打电话跟妈妈一聊天就是两个小时，或者是你要叫他到远方去工作，这个对他们来讲都是比较大的挑战。所以这个对过去习惯在中国设厂的台商来讲，可能会是一个新要面临的管理上的新挑战。另外还要再请教的这个就是天下杂志同时也造访了印度版的鸿海，就是当地最大的电子代工厂迪克森。请教易云这间大厂号称说挂牌以来从来没有亏过钱，您背后观察秘诀是什么？而台湾大厂进驻之后会让当地的供应链大洗牌吗？对，这是一个我们也很好奇跟关心的问题哦。Dixon 呢，他之所以从2017年挂牌到现在都没有亏过钱，我们在那边观察跟采访的感觉是，他主要是搭上印度智慧手机起飞的这一波的商机，还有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莫迪政府，他事实上加大了印度制造的力道所推出的一些政策补贴。那 Dixon 基本上他符合这些补贴的要件，但是我想观众朋友可能不了解这个 Dixon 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公司，它事实上是印度本土最大的 EMS 厂，所以我们才会说它其实很像印度的鸿海。但虽然说它像印度的鸿海，但是其实 Dixon 它的营收规模在去年不过400亿的台币，规模其实不到台湾鸿海的1%。那相较于鸿海的本益比其实大概不到10，但是呢 Dixon 却有67块哦，所以它其实蛮赚钱的。那全印度呢，大概每三台的冷气啊，或者是洗衣机，就有一台就是 Dixon 代工制造的。那它到2016年呢，更跨足的手机代工。所以目前全印度大概有 15% 的手机都是由 Dixon 来代工的。那所以到去年哦，Dixon 它光手机业务的营收成长就
超过了200%，这是一个相当大幅度的成长。那您刚刚提到就是说台厂进去之后到底对供应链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我们也很关心。那我想印度政府也很聪明，就他希望呢这个电子制造供应链能够落地，像目前我们就听到说印度本土的企业也开始找台厂甚至是中国大陆厂商合资，一方面用这样的方式来让印度自己自身的电子制造能力可以提升，另外一方面他其实是想要加速供应链的落地形成生态系。那目前哦，苹果供应链在台湾指标的那种组装厂，比如说鸿海啦、和硕啦，这些都已经进入设厂了哦。那下一步事实上他们更关心的是说上游的关键零件厂是不是可以跟着落地，那这样子所谓的在地的供应链才能够算完备，我想这应该也是印度政府最关心的部分。谢谢易云带我们了解目前印度的发展，谢谢。另外呢，就要来关注的是泰国了。泰国总理帕拉育表示说，将在今年的3月解散国会，5月7号会举行大选。帕拉育表示，已经在内阁会议上宣布解散国会的提案，认为3月解散能让候选人有足够的时间来做准备。尽管帕拉育周二才确定选举日期，泰国的竞选活动已经展开。前总理塔克辛36岁的女儿贝东丹先前就表态将会代表反对党卫泰党来参选，支持度也达到34%，排名是第一的。而帕拉育则是加入了新创立的泰国人民族团结党，已经在为选战做准备。目前执政的人民力量党则是改推派副总理普拉威要来出战。国内经济的焦点则是受到美股周二开盘重挫影响，美股的部分，道琼是下杀将近700点，是今年最惨的表现，也连带的台股在今天开盘就是一片惨绿，指数一度是来到15541点。22号台股开盘，指数来到15541点，早盘一度下跌超过180点，其中三大全指股联发科、台积电、鸿海也通通开黑。台股开盘绿油油，盘中最低来到15345点，振幅达1.25%，盘中一度下挫近200点，三大全指股也开黑，台积电、联发科跌幅都超过1%，鸿海也下跌近0.5%，金融股表现也相当疲软，国票金、兆丰金、国泰金也下挫超过1%。目前并没有说一个很明确的一个趋势出来，今年呢？股市来讲话，应该就是说会持续反映 FED 的一个利率政策。而近期讨论度最高的，莫过于被封为妖股的星宇航空，在暴涨166%之后，22号开盘小跌，开出40.2元，盘中震荡幅度来到14.13%。星宇股价仿佛做大怒神，市场传出是因为前一天 K 董好友星宇经理人洪世维的妻子申报转让卖股163张。以21号收盘价44.95元来算，预估处分利益732万元，市场解读是股价已经冲到高点，激情过后总要回归基本面，尤其是出现员工想要卖股获利了结，市场信心松动。是不是割韭菜？我认为可能还言之过早。我要布局新宇的话，确实是可以趁着拉回的时候，寻找买点。还要特别注意，从22号起的5个营业日，各证券商在投资人每日委托买卖股票数量单笔达10000股或多笔累计达30000股以上的时候，应该向投资人收取全部的买进价金或卖出证券。新贵股火热，涨得比新宇还夸张的是清境海，连2天上演熔断秀，大涨超过80%，恐怕会被金管会列为注意股，投资人要特别小心。体育新闻是昆山玉姐台北采访报道。日本政府日前宣布，3月13号开始，民众能自行判断是不是要戴口罩，也提出了建议戴口罩的情境，其中民航局是不在建议戴口罩之列的。因此配合政府方针，日本定期航空协会昨天也宣布，3月13号之后，无论是乘客或者是工作人员，都能自行判断在机舱或者是机场内要不要戴口罩。协会接下来也将修改内部指引，包括全日空、日本航空等航空公司都表示将会依循协会的指引来做相关的因应措施。
南台湾面临三十年来最大干旱，已经有500多天没有降下明显雨势了。主要水库的蓄水量都下降，像曾文水库就剩下不到30%。因此，3月1号开始，工业大户和南科电子厂都要节水10%。缺水影响到晶片产业。不会影响产业。面对水情拉警报，经济部长王美花很淡定，强调不会波及科技产业。他南下高雄出席男子科学园区创新产业大楼的动土典礼。南台湾面临30年来最大干旱，3月1日起，台南水情灯号调整为减量供水的橙灯，南科怎么应对？要求厂商依照上面的政策节水10%，那厂商方面会加强的节水。半导体厂还有面板厂都是用水大户，台南市工业区科学园区将实施节水10%，非科学园区以及工业区每月用水量1000度以上的工业用户，同样需节水10%；每月用水量1000度以上非工业用户，例如游泳池、洗车、三温暖等水疗业者，由减量供水10%，循序渐进至减量20%。一般家户维持夜间减压供水。南科有导入再生水的使用。那目前使用量是每天1.3万度，那因应现在缺水，我们到月底会把它拉高到1.8万吨。台湾已经有1200多天没有台风登陆，南部距离前一场大雨也间隔558天，曾文水库蓄水量仅1/4，乌山头不到一半，南化水库也只有52%左右，估计近期也不会有明显的降雨。像是逐渐的转变为比较偏东风，所以在整体的一个降雨的范围会稍微缩减一些，那是剩下东半部跟北部的山区，还有一些局部的降雨。南部缺水拉警报，北部也久旱不雨。新竹的头前溪豆腐盐变豆腐干，水情吃紧，恐怕会影响春耕。节水抗旱，你我都必须从此刻开始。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全台各地的樱花陆续盛开，彰化园林就有一棵樱花树相当的特别，冒出了4颗绿色的菜瓜，连游客也觉得惊奇。蓝天阳光洒下，粉红色樱花树在枝头绽放，但放大仔细一看，粉嫩的樱花丛中怎么有4颗看起来像瓜类的东西？光这烟灰顶头个够啥？够是菜瓜。哎，等等，这不就是菜瓜吗？人家俗话是进不挖谁菜瓜，这里怎么进樱灰嘛谁菜瓜啊？我那是啥物件？我都在红灯光，我都烟灰生菜瓜喂。哎，你都笑个呢？因为这菜瓜旺黑啊，都是安尼比较趣味。樱花菜瓜树的奇景就出现在彰化园林市的吴家古厝。樱花林有多达30棵樱花树，20年树龄，在高处4颗绿色菜瓜，任凭风吹也屹立不摇，在一片粉红花海下形成了强烈对比。哦，那菜瓜白起哩就对了啦，酸起哩，酸起哩啊，慢这边去啦，我这边去啦，啊，关掉啊，做啊，掉哩都，掉都遐可以煮成啊面，啊可以。时间到，伊就烂去了，一打去，伊家己看会落无。原来是一场美丽的误会，不是樱花树长出菜瓜，而是古厝后方的仓库空间大。就在樱花树周边种了菜瓜跟其他的蔬菜，菜瓜藤蔓攀上去，研判4颗菜瓜在去年10月前就结瓜了，因为被绿色树叶挡住都没有发现，刚好遇上花季才在一片红中凸显出来，形成了特殊景象。而这一棵樱花菜瓜树也让特地来赏花的游客看了都忍不住啧啧称奇。TVBS 新闻陈志忠、陈怡君、李彩颖、彰化强报道。欧美时尚界最近是掀起一波原子小金刚热潮，因为纽约一个艺术团体推出一款巨大的红靴，不少大明星也都跟上了潮流，而这要价破万的鞋7分钟就完售了。还记得卡通原子小金刚的大红靴吗？如今现实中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原子小金刚，因为纽约的一个艺术团体 Mischief 近期推出一款巨大红靴 Big Red Boots， 引发时尚界热议。It's a goofy shoe. Give them a 10 out of 10. 这双鞋连长辈都爱穿，好莱坞明星 Janelle Monae 也爱不释手。尽管一双要价$350，折合台币10000多元，不过上架开卖才7分钟，全部完售。They do make you want to touch them.Yeah, yeah. Some people ask to touch the shoe.
这双 Big Red Boots 主要是橡胶材质，充满弹性，巨大的模样穿起来相当突兀，让民众又爱又恨，因为一穿上就可能脱不下来。And though they're easy to put on, getting them off can get you stuck if you're not wearing your perfect size. 这双大红靴引领时尚潮流，现在转卖网站上一双甚至已经喊破1000美元，将近台币31000。I got like 800, 900, 1000. I think I got like 13 or 1400. They just kind of kept going up. 大红靴大受好评，也让社群媒体上大家再度关注原子小金刚。TVBS 新闻综合报道。大家对塑胶微粒的议题应该不陌生。事实上，塑胶微粒可能来自不同的塑胶材质，粒径的大小还有形状不同，也可能会有不同的危害程度。目前科学界仍没有定论。塑胶微粒是许多民众认知存在的环境污染物，人体暴露在塑胶微粒中是无法避免的，而塑胶微粒对人类健康的影响，不少学者也提出各种观点。在人类的粪便、肠道甚至是胎盘中都有检测到塑胶微粒存在的例子。那塑胶微粒对健康的危害目前还没有定论，也相对的复杂度比较高。那由于塑胶微粒它可能来自不同的塑胶材质，粒径大小跟形状的不同也有可能影响到它的危害程度，所以目前科学界还没有一个定论。如果一个人就一直喝瓶装水的话，瓶装水里面含有的塑胶微粒是自来水的22倍，等于说一个人如果就是一直在喝那个瓶装水，喝了一年的话，它会增加了吞下13万颗的塑胶微粒。那如果只吃自来水的话，自来水只有4000颗，所以我们知道说进去的东西这么多了，到底会不会对人体造成一些相关性的疾病，目前还没有定论呢。可是因为随着我们吃进去的塑胶微粒越多的话，其实它的风险相对高。目前可以知道，粒径较大的塑胶微粒难以停留在人体内，而粒径较小的塑胶微粒可能进入生物体的器官中。有研究发现呢，塑胶微粒它可能主要影响到生物的肠道、肝脏以及生殖器官，包含呢它可能影响肝脏的代谢功能，然后脂肪的储存，那生殖毒性等等。那塑胶微粒也被证实它会降低生物肠道的一个屏障功能，还有黏液的一个分泌情形，那并且改变动物的肠道菌群的组成。塑胶微粒对生物体的影响呢还停留在人体的细胞还有动物，目前还没有临床证据呢可以直接证明塑胶微粒对于人体的健康危害性。关于塑胶微粒对人体的健康危害，主要事实上是因为塑胶是一个高分子的聚合物，它里面有很多的添加剂，像聚氯乙烯，它有我们常知道的塑化剂。那这个塑化剂对人体的健康危害，在文献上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的报道，而且证实了。但是塑胶微粒在形成的过程当中，如果是在制造的过程当中，这些塑化剂经由塑胶微粒的铺入到塑化剂，事实上它的量应该比我们喝饮料啦或者是一般的食物要来的低。过去研究曾经在瓶装水与食品产品中侦测到塑胶微粒存在，塑胶制奶瓶、一次性的临摹纸杯、塑胶杯以及冲泡式茶包袋、咖啡滤袋等食品容器具也可能在使用时释出塑胶微粒，但是何种塑胶材质、产品类型、产地以及哪一种使用情境更容易释出塑胶微粒，目前还不清楚。饮食中的塑胶微粒的暴露程度也还需要未来更进一步的探讨，来获取更完整的资料，才能够有比较完整的讨论。在环境里面经过风化裂解而形成的塑胶微粒，那在这个风化裂解过程当中，它的添加物应该就已经释放出来，而人体也不太容易会暴露到，所以整体的危害性来讲的话，塑胶微粒跟注入塑胶的塑化剂来讲相比应该是微乎其微。塑胶微粒对人体的影响，当制造塑胶的时候所使用的单体以及添加物会干扰神经物质的发展以及内分泌的系统，
若吃进去塑胶微粒越多，风险相对比较高。专家建议，基于健康观念，还是尽量要避免塑胶微粒出现在我们生活之中。 TVBS 新闻柯胜雄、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今年前开始，南韩就积极推动智慧农场计划，要协助传统的农业转型。农夫是可以借由智慧型手机或者是电脑远端监控和监测作物的生长，减少人力，也提高了作物的品质。计划成功，因此吸引了不少年轻人回流务农。总统尹锡悦亲自来到庆尚北道农业创新谷，向青年归农人取经。有别一般传统农作，温室里头机器比人多，从肥料搬运、灯光调节到浇水和喷洒驱虫剂，统统由 AI 机器人一手包办。살포할때여기이곳에있지않아도되기때문에굳이흡입할가능성이적어진다는거그런면에서일단건강적으로도되게훌륭하다고机器人不怕累，工作效率大幅提升。温室里头随处可见摄影镜头和感应雷达，帮助农民24小时监测，透过手机接收即时数据，作物生长状况一览无遗。데이터를가지고농사를짓기때문에그얼마만큼활용하는데따라서뭐 10% 20% 아니면그이상의효과가나올수为了提高农产品出口竞争力，南韩2016年开始投入智慧农场计划，辅导民间农业转型，同时提供训练课程和低利率贷款，协助农场改造，也成功吸引大批青年返乡务农。최적의환경을만들어주는거예요그러면당연히품질도좋아지고수확량도많아질거고또원격으로하기때문에노동력도절감이되고京畿道报川市一座尖端科技草莓园，就是由归农青年一手打造。温室全自动维持温度和湿度，控制日照时长，产量是一般草莓园的两倍，良果率也大幅提升。平均一颗重达70公克的巨无霸草莓 Kingsberry 是南韩发展智慧农业的成果之一。乐山草莓栽培中心耗时9年研发 ，Kingsberry 不仅个头比鸡蛋还要大，就连平均糖度也比一般草莓甜上4到5度。흰가루병이다른품종에서약하기때문에재배하다가거의다포기한거흰가루병때문에不过 Kingsberry 抗虫害能力差，果肉易软烂，栽种相对不易。南韩农业振兴厅教农民对症下药，直接在温室培养喷洒小球藻，同时利用飞行医生、蜜蜂将生物防治菌传播到草莓花上，以减少灰霉病发生，进而配制出结实果肉。本身mình là một người rất yêu thích trái dâu tây, vì vậy là mình hay lựa chọn trái dâu tây cho những hàng cho là trái cây hàng ngày của mình, thì mình thấy là rất là cũng rất làngon mà quả rất là to và rất là ngọt khác hẳn những cái loại dâu tây mà bày bán trên thị trường。南韩最知名齿颊会留香的乐山草莓，最近就在越南河内超市成为抢手货。乐山市府与当地经销商签署协议，直接在越南开设通商办公室，单笔成交规模就达到300亿韩元，约7亿台币。希望借此将更多 K 农产外销到东南亚市场。대외의존도가높은우리경제도수출을중심으로하강속도가빨라지고있습니다南韩预估今年经济成长率仅1.6%，是1998年金融危机爆发以来最低值。克服综合性经济危机成为首要课题。尹锡悦政府着眼出口，拟定新增长4.0战略，除了要推动农水产品外销，还要宣传文化产业和发展人工智慧。2023년도대통령신년사를ChatGPT 가한번써보게해서제가받아봤어요그럴듯해요정말훌륭하더라고요그몇자고치면은그냥대통령신년사로나가도南韩总统尹锡悦对 AI 聊天机器人赞不绝口，打造韩版 ChatGPT 也被纳入新增长 4.0 战略之一，如同大数据和科技工具翻转南韩农业，南韩政府也盼借由人工智慧日常化解决民生问题。 TVBS 新闻综合报道。